这个八九万是蛮嗨啊。这个但是呢，今天我们的主题别忘了是我们刘云飞的这个歌友会的时间。刘云飞呢，接下来还是要给我们带一首非常好的歌曲，是快歌还是慢歌来的？应该算是有点田园风格的轻摇滚的歌曲。田园风格的 OK， 来，好像叫毛毛毛毛雨，毛毛雨怎么了？那个上面太多太多你的影迷了，在那个二楼的那个音响上面，对吧？
不是让你们打招呼了，是你们这样子很危险，你知道吗？真的，真的，你看很多人，然后那个台阶如果不够结实的话，这名字叫不是很亲切，各位。谢谢，谢谢。好，这个。好好，这个一菲呢，好像是换了一身非常霹雳的衣服。这身霹雳的衣服是要献给大家一首舞曲。新地舞曲，很劲爆。应该是很有动感的一首歌。来，大家来点动感的掌声来鼓励一下。
接力费的方式，我们来告别今天的歌友会，大家一起来高呼六声刘亦菲，好不好？来，一、二、三。1周年生日快乐，谢谢。